好了，大家，那这是我时隔4年啊第2次拍摄理想 L9。那么经过了4次迭代，终于迎来了超级更新。那么在今天的视频里呢，我会从设计、驾驶、智能、舒适4个角度来聊聊这一款可能代表着未来几年理想汽车发展方向的旗舰车型，顺便也聊聊 Levis 和 Ultra 有哪些不同之处。设计的部分呢，我们先说3个感受。第一个感受，双拼色真漂亮啊！双拼色的车型其实我看过不少，之前呢有一个算一个，我都会觉得有其他豪华品牌的影子。但是 L9 Levis 这个金棕色双拼色是让我觉得有原创美感的。金棕双色，因为本身差异它没有那么大，反而呈现出了一种类似于渐变双拼的感觉。这个配色如此好看，以至于我这个从来没有对金色产生过任何一丁点想法的用户，如果让我选的话，我会跳过白色，直接选择金棕色。不过金棕色的不足之处呢，可能就是它需要额外再花2万块钱，所以我觉得可能有一部分用户会纠结要不要选择一个棕色的，然后自己再贴一个金色的改色膜。需要说明，双拼色车漆呢是 L9 Levis 的第一个独占啊。L9 Ultra 只有常规配色可以选择。这个新外观给我的第2个感受啊，就是它的气势十足。L9 Levis 在车长几乎没变的前提下，前后车轮位置统一前移了，车窗位置上移，整台车的视觉中心更加挺拔，有一种疾驰而过之后车尾被拉长的那种速度延伸感。车门的棱角线条外凸，改成了现在的圆润过渡线条，内凹形成这个阴影，让车身视觉上更加紧致了。我个人呢会优先建议选择黑、棕、紫、绿这4个偏深色的配色，下方阴影啊会视觉上削弱车身的厚度。另外在这里需要注意一下 ，Levis 是标配22英寸大轮毂 ，Ultra 呢需要选装花1万块钱。外观部分的第3个感受就是在 L 系列设计这么经典的前提下，纯电系列我觉得它设计完全不落下风，一眼好看啊！我的小 i6 如果车头能设计成像 Mega 那么挺拔就更好了。这次理想 L9 Levis 他们的设计团队呢，把整个车的视觉中心往上提了一下。所以大家能够感到这台车应该是我所拍过的非常高的一台车了。大家可以对比一下理想 i6 呢，明显就往下更下趴。说完外观，我们再来快速说一下内饰。在我看来，理想新一代内饰设计的核心呢，就在于隐藏凌乱的线条，隐藏复杂的功能，隐藏车内的各种反光，把应急用的机械门把手和音响融合在了车门扶手区最前端。这个设计真的惊艳到我了。大家平常开门的时候可以用这个电子门把手，如果遇到紧急情况，那么直接拉这个位置，就打开了。你看它的这个设计和这个位置线条融入感非常强。车内你能看到的环节啊，几乎全部都采用了皮革包裹，唯一没有用皮革包裹的位置呢，采用了天然的木饰板。在夜晚行车的时候呢，会被隐藏的氛围灯所照亮。上面这个位置啊，很明显使用了黑色皮革包裹。这个位置啊，很柔软，使用了皮革的包裹。下方这个位置同样很柔软。再下方黑色这个部分，大家可以看一下，也是由皮革包裹的。就连里边这个位置也是由皮革包裹，能看到吗？另外，车内的座椅啊改成了菱格纹设计，偏商务风的元素和其他内饰简约风格呢是有一些差异的。相比之下，我还是更喜欢这种简约内饰风格。如果说内饰部分有哪些是我想吐槽的环节，那么可能白色内饰和绿色内饰做的强行绑定这个配搭是第一个环节。因为如果你不选绿色车漆的话，绿色内饰我认为就会比较突兀。那么内饰部分第2个我想吐槽的环节呢，就是这个扶手区的改动。这次呢，水槽的位置前移，然后把手机的无线充电面板后移。很多同学就很担心啊，把水杯槽放在这个位置，难道不会遮挡屏幕吗？我实际测试啊，传统的500毫升饮料瓶、咖啡杯或者可乐纸杯这些都没有问题。标准尺寸的保温杯也都可以正常收纳，它是会遮挡一部分空调出风口的，但是完全不会遮挡屏幕显示。水杯槽盖板没有采用自动弹出式，而是采用这种手动推拉。我推测理想应该是希望它能够实现无级调节，然后用户可以自由选择。但是这个推拉盖板的手感确实很生涩啊。手机无线充电面板迎来了一个史诗级的升级，就是它终于带了一些坡度。如果你在驾驶的过程中突然刹车，手机并不会因为惯性而向前冲，然后脱离风冷出风口的情况可惜啊，我的理想 i6 没有等来这个更新。我觉得理想把这个储物箱设计到这个位置其实它是担心用户在驾驶这台车的时候，手肘不小心去触碰到这个开关，从而导致误开启。但是好巧不巧，今年这个大连屏升级之后呢，很多按键的位置右移了，所以我自己在使用的过程中呢，我发现当右移你想去触控这个屏幕的时候，手肘刚好还是会压到这个开关，导致误触。所以对于这个中控扶手区呢，经过一系列猛如虎的改动之后，我并没有在实际使用过程中获得哪些收益。相应的这个盖板的推拉手感呢，也缺少了一些理想平时特别细腻的那些小细节。那么说完了第一个设计上的升级，
集，我们今天视频的第2部分聊聊驾驶体验，这是新款理想 L9 Levis 的一次超级更新。首先我们来说刹车踏板，理想史上最佳的一个刹车踏板，彻底干掉了刹车垫头。大电池的加入呢，其实让车身的重量达到了接近2.8吨了，但是在刹停的体验上依然稳定啊，特别是在有一定速度的前提下快速刹停，刹车的体验线性稳定。哇，这个刹车真的很棒，这个刹车真的很棒。那么驾驶部分的第2个升级啊，则是这一次的车身稳定性，也就是800伏主动悬架，这也是 Levis 和 Ultra 另一个差异之处。首先大家可以看一下，对于路面的抗滑路段，我其实以为双键空悬日常体验就已经很好了，没想到啊 Levis 它的主动悬架更是勇猛。大家先看这一段啊，左边呢是没有空气悬架的 Model Y， 右侧呢是 L9 Levis。视频里测试这一段路段呢，这个井盖的突出与凹陷程度还是挺大的。Model Y 其实就是正常水平发挥，但是新款的 L9 真的是超稳定啊。然后这一段大家看啊，再对比我的理想 i6 双线空悬，同样一条路，可以看到理想 i6 虽然的稳定性明显提升，但是在一些细节处理上还是要落后于理想 L9 的。而且大家看最后一个起伏比较大的路段啊， i6 出现了更明显的左右摇晃，而 L9 Levis非常稳。第2个优势场景就是对于高速转弯的侧倾抑制，35公里时速的一个 U 型弯啊，几乎没有一丁点侧倾，真的是太稳了。测完这一轮呢，我又加大了难度啊，45公里时速测试了一轮，侧倾控制依然极佳。我跟大家说啊，我在车里还是承受了不小的离心力啊，我差点又让塔斯来接手了。理想的所有车型我都开过， L9 Levis 应该是第一款，即使我把悬架调到最软最舒适的状态下，开车依然没有开船那种晃动感的车型。噪声控制方面，80公里时速通过连续的减速带，车内可以最低降到58分贝。那么今天视频要给大家分享的理想 L9 Levis 的第3个大升级，方向盘和后轮转向。首先说明啊 ，Levis 独占了双幅方向盘，而 Ultra 呢是3幅方向盘。方向盘后边的双拨杆都采用了和内饰颜色所匹配的漆面覆盖啊。方向盘两侧的功能区黑色亮面塑料改成了现在的亚光半透明设计，拨杆呢则改成了按键。在方向盘这里呢有一个争议的改动，就是之前几代理想汽车都有的方向盘上的一个小屏幕被取消了。其实现在的所有功能呢都被转移到了包括 HUD 以及大屏幕的左上方。至于功能呢，则都可以通过语音一句话来实现。来了，改成燃油优先。好的，我把燃油优先切换好了。方向盘上方这个位置，如果大家在驾驶时候操作的话呢，驾驶员的视线会完全脱离路面，非常不安全。所以无论是从实用性还是美观性上来说，我个人认为啊，这个小屏幕意义都不大。然后我还特意问了一下理想官方，他们取消这个小屏幕的原因，他们给我的回复呢，就是从他们的数据监测来看，这个小屏幕的使用概率极低。大家注意啊，不是低，是极低。在我使用的这个过程中，我可以负责任的跟大家讲，你所需要的小屏幕上的内容，现在都以更安全、更高效的方式呈现在车机的不同角落里。你所需要做的只是抬头向前看。那么说到方向盘，我们进入今天的重磅更新啊，就是线控方向盘和后轮转向。首先回答大家一个问题啊，什么是线控方向盘呢？就是你可以理解为就是方向盘啊和车轮它俩各轮各的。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整车电源关闭了。然后现在方向盘和车轮之间就相当于断开连接了，也就是这个方向盘我现在怎么转它都不会和这个车轮之间产生联动。通过电信号来控制车轮转向所带来的最大优点就是你可以自由选择打满轮的角度，默认的是一圈方向盘打满。现在我把方向盘调整到标准，大家感受一下，一圈打满。然后我现在呢把方向盘改成灵敏，大家再看一下，3/4圈就打满了。两个日常最大的收益啊，第一个，绝大多数路口转向的场景当中呢，方向盘只需要旋转1/4就能够轻松的通过路口，而遇到需要来回调整的那种前进后退，就是遇到窄路掉头，你不需要玩了命的转方向盘，你也完全不需要手忙脚乱。第二个收益就是对于一些经验不丰富的驾驶员来说，传统方向盘有时候打了很多圈之后啊，你就不确定这个时候车轮是否是摆正了。3/4圈打满，只要方向盘是正的，你的车轮一定就是正的。这还只是线控方向盘的第一层功力，第二个必杀技则是方向盘和后轮转向联动。没错，理想 L9 这一次支持了后轮转向。真实世界测试，大家现在看到的呢是后轮转向关闭的情况，你可以理解为这就是老款 L9 的表现。当我开启后轮转向，前轮左转，后轮呢是右转，你会发现这台车随着向外开出的时候，
左侧距离左侧的车距啊是不断增加的，对向的距离在逐渐变大。然后大家看，从同样的位置出发，右侧画面开启后轮转向之后，距离车辆左侧的空间会更大，能看出来吗？继续往前开，你会发现距离对向车的空间也会变得更大，也就是说窄路出车会变得更加从容。我们再换一个视角啊，大家可以看一下距离对向这个白色停车线的最近距离。有人说你这个场景还不够紧迫呀，那么请看这段超窄停车场的极限出车，这就是开启后轮转向之后的威力。这还不算完啊！大家看车辆掉头的场景，当我关闭后轮转向，你可以理解为这就是老款的 L9。我即使右车轮紧贴着线啊，也没有办法完成一把掉头。但是大家可以看一下，当我开启后轮转向功能，就是一把完成双车道掉头。这就是后轮转向在行驶中它的价值所在。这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水平呢？请看 VCR 和我的理想 i6在同样一个位置掉头的表现几乎相同。要知道 L9 可要比 i6 长了30厘米啊，相当于你拥有了 L9 的空间，同时拥有了 i6 的灵活性。哦，对了，在这里需要跟大家说明啊，就是后轮转向它也不是完美的，它也有它的不足。它最大的不足就是对于第3排乘客乘坐的舒适性会下降。当我原地转方向盘，当我开启后轮转向，这时候你会发现第3排水的抖动幅度会明显比第2排更高。在日常转弯啊、变道啊，第3排也会有一些感受。就是如果你追求更灵活的出入停车体验，你就开启后轮转向；如果你追求更舒适的3排稳定座驾，那么你就关闭后轮转向，这是一个用户自由的选择。但是总体来说啊，我觉得这一次的线控方向盘加上后轮转向的体验非常好。驾驶部分的最后一个想要分享的就是续航。上一代 L9 充满电表显是235公里，而在新款 L9 上表显满电续航来到了350公里。这个纯电续航水平就已经接近我妈开的那台 Smart 精灵1的续航水平了。在市区加高速最高时速120公里的行驶状态下，行驶了56公里，平均电耗19.8度。也就是说，如果你的每日往返通勤在50公里以内，那么充一次电就可以覆盖1周的使用了。油耗实测，最高120公里时速加市区油耗大概在6升左右吧。这一点对于一台5.25米的大型 SUV 来说，我觉得是极佳的水平。23款 L7 当时那个油耗是超过7升的。充电方面呢，新款 L9 支持5C 快充，实测从11%充到95%，花费16分钟啊！我旁边停了一台小姐姐，她开的应该是老款的 L9，我来的时候她就在那儿充，我走的时候她还没充完呢。说完了设计和驾驶，今天视频的第3部分，再来聊聊新款 L9 的智能部分。其中第一个想和大家分享的呢，则是这一次全新的贯穿式的一体大屏幕。大家可以简单的理解为啊，这是2块大屏中间那个阻隔被拿掉了，但实际使用的时候其实带来了更丰富的玩法。当副驾没有人乘坐的时候，这块大屏幕的绝大部分显示面积都会服务于主驾，更丰富的车辆信息，更宽广的地图视野。当副驾驶有人乘坐的时候，通过座椅的压力感应，副驾面前的屏幕呢会自动切换为内容推荐。看到了吗？当我坐进副驾的时候，这个内容自动的弹出来了。这一点对于一个人开车的时候，副驾屏幕减少对主驾的干扰，我认为至关重要。如果主驾他需要更多的屏幕显示面积，那么可以让副驾面前的屏幕面积显示缩小，而在看21:9电影的时候，可以实现完全上下无黑边的一个观影。我必须要说，这个体验非常好，而且有一个更大的优点啊，就是不用像双联屏那个时代一样，主驾和副驾那个屏幕需要登录2次会员账号。除了观看视频之外呢，这块大屏幕还可以贯穿的显示宠物模式，或者在露营啊、小憩啊这种多场景里，让用户更加沉浸。在屏幕材质上有一个细节需要补充啊，就是这一次理想 L9 把它的前后屏幕都从 OLED 材质改成了 LCD 材质啊，那黑色纯净度呢肯定没有前代那么深邃了。有一个优点呢，就是这次的屏幕刷新率提升到了90赫兹，在你操纵这个车机界面的时候会变得更加丝滑。关于把 OLED 改成 LCD， 我觉得核心原因应该是2个。第一个自然是成本，因为 OLED 这种屏幕材质呢成本会更高，尤其这一次理想采用这种贯穿式的一体大屏，在屏幕变得更大之后，它这个成本啊应该是翻着往上涨。第二个原因呢，就是我觉得理想啊，他想明白了，其实对于车机屏幕来说，高亮度以及长时间使用之后不烧屏这2点的需求，其实要远高于对于黑色纯黑的显示。而这2个需求呢，恰恰又是 OLED 屏幕的一个劣势所在，所以这2点综合在一起，这是我认为理想把OLED 屏幕改成 LCD 的一个核心原因。说完1排大屏幕，我们再快速说一下后舱娱乐屏啊。
后舱娱乐屏这次支持了前后移动啊，就是位置移动到最前方的时候，可以和2排乘客充分的拉开距离，防止因为距离太近导致观看视频时候产生的压迫感。也可以移动到最后方和2排乘客拉近距离，在身体不前倾的情况下，也可以进行触屏操作。当然了，我觉得屏幕后移核心作用还是为了防止屏幕太靠前，侵占驾驶员的空间。这一次前排的贯穿式一体大屏，配合上21英寸的后舱娱乐屏，再搭配上这次9.3.6这样一个环绕音响表现，就是9个中高频扬声器、3个低音炮，然后6个天空声道，支持最高5440瓦功率，这可能就是普通用户能够接触到的最佳个人观影场景了。电影沙丘进行到50分钟左右的时候，那个蜻蜓扑翼飞行器从画面中出现，我能够特别真切地感受到，就是天空声道从头顶掠过的飞机声响。那么问题来了，如果说要在全新的 L9 中选一个观影皇帝位的话，是选1排的29寸贯穿大屏，还是2排的这个21英寸16:9大屏呢？那经过我的实际测试，46厘米啊，46厘米哦。2排的这个屏幕啊，它也是46厘米。如果是看21:9比例电影的话，两者显示的面积是完全相同的。顺着这个细节，我想补充一个点啊，就是理想坐车的理念。你会发现在 L9 上，无论你坐在车里的哪一个位置，体验几乎是一致的，一致的观影体验，一致的音响体验，尽可能大尺寸的独立窗户，独立的空调控制，独立的充电接口，独立的水杯槽，独立的可变色温化妆镜，以及2排左右各自拥有的一个小桌板。虽然说受限于车身形态，1、2、3排他们在空间上多少还是有些差距的，但是理想希望尽可能的在功能性上拉起体验，这是我在体验 L9 Levis 一个非常深的感受。那么智能交互的第3个升级呢，则是车门。首先呢，两款车它们都是支持自动关门的，就是你不用把身子探出车外去关门，只需要踩一下刹车或者按一下开关按钮就能完成关门。因为自动关门电机的存在，如果你手动关门的话呢，会需要花更大的力量，这点我刚体验的时候也不习惯啊。其次 Levis 它是支持自动开门的，但是呢 Ultra 它只支持手动开门，就是 Levis 独占了3颗180度的激光雷达，可以实时扫描侧向以及后向的情况。但最基础的一个功能就是它可以帮助车去判断开门多大的角度能保证不碰到隔壁的车，不给其他人开门刹。大家再也不用下车的时候扒着那个门小心翼翼的一点一点往下推了。哇，不只可以检测车的侧面，比如说倒车的时候后方有一棵树，路后方有树干，请注意。还可以检测运动的人或车，更安全的保护自己和他人。这些体验都是 Levis 独占的。在这里我的感受呢，就是如果只是一个自动的开关门，那么对我的吸引力不是很大。但是理想把这么多场景都融入在了这个自动开关门场景当中，我就认为它是有价值的。智能交互的第4个升级，主副驾都配备了全新的座椅头枕，去把导航声音和全车的音乐声音区分开来。理想在头枕上做了左右声道，声音会更开阔。在这里我给理想提一个建议啊，就是能否把2排座椅也提供一个头枕音箱。因为我在驾驶的时候，我感觉如果2排他们有在看电视，还是会比较干扰我。如果他们在看电视的时候，只由他们的那个头枕音箱去发声，就能够减少对驾驶员的干扰了。智能交互的第5个升级，冰箱现在终于支持最低可以实现零下6度的制冷效果。比如说你去超市买点什么速冻水饺馄饨之类的，中间突然出现其他安排，不立刻回家，这时候就可以利用这个冰箱简单冻一下。另外呢，我自己家的自驾体验其实买一些速冻的那种预制菜放在车里，在长途自驾的路途当中，你可以拿出来，然后水浴加热一下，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就给自驾出行更多的玩法。那么说完了设计、驾驶、智能之后，今天视频的最后一部分，再来聊一聊全新的理想 L9 的舒适空间我先来给大家测试一下 L9 的空间表现。那我现在呢，把2排的座椅调整到最后模拟3排不坐人，把所有空间都留给2排的乘客。同时呢，1排预留一个1.8米身高舒适乘坐的空间。在这种情况下，2排乘客的膝盖距离前排座椅大概是26厘米。那么26厘米是一个怎样的概念呢？这是对比理想 i6， 大家可以对比一下膝盖位置的差距同时注意一下头顶的空间差距。这是对比理想 L7 的大5座。如果你希望2排乘客的极致舒适，那么L9 应该是目前理想所有车型里仅次于 Mega 的存在了。顺便呢，我们再对比一下 Model Y 和小米预期的2排。不过这两款车的车长和定位和 L9 都有差别，所以仅供大家参考。在第3排的空间上，我做第3排的视频素材找不到了，所以后来去商场里的理想 L9 拍了一下，特写数据的素材都还在此时呢，膝盖距离前排大概是7厘米左右的空间，脚下空间是这样的一个效果，头顶空间呢是8到10厘米左右。我的身高是1.82米，如果是1.6米或者1.7米左右的身
升高，舒适度应该会更高。好了，那么我们现在保持我刚才在第3排非常舒适乘坐的一个姿态下，我们再回去看一下第2排，大概是这样一个效果。现在大概是10厘米左右。虽然说大家经常调侃理想是冰箱、彩电、大沙发，但是不可否认啊，冰箱、彩电、大沙发这3个环节，理想做的确实是好啊。L9 这次的沙发柔软又兼具支撑，新款呢增加了2侧的这种包裹感。2排座椅扶手呢融合了座椅通风、加热、按摩等一系列按钮。有个小细节，就是开启零重力和关闭零重力的2颗按钮上面呢，还增加了一个触摸导航条，只凭借这个导航条也可以快速定位。小细节，扶手做的自动水平定位，也就是说，当你调整2排座椅去调整到不同角度的时候，这个扶手啊，它会自动恢复到水平角度。大家看，我现在调节这个座椅，看现在我因为后背抬起来了嘛，所以它就不平了，对不对？然后我这时候停止，看到了吗？这次理想 L9 座椅的第2个升级，就是前后2排的4个座椅都支持零重力了。在靠背向后躺倒的角度上，前排躺倒角度呢达到了26度，而2排躺倒角度则是36度。腿托上呢，前排受限于前方结构，所以说它抬起角度要小一些，而2排的腿托则几乎可以水平。所以综合来看，前排零重力呢更适合小睡，它更像一张床；而2排零重力呢更适合观影，它更像是一个躺椅。在这里我再补充一下第3排的感受啊。第3排虽然说没有零重力，但是新 L9 它支持了一个超大角度的战术后仰。第3就是后备箱的空间。L9 系列呢，如果3排坐人的话，那它的后备箱空间最长距离是54厘米；如果3排座椅放倒的话，最长距离呢是130厘米。其中后备箱下方有一个下沉的储物空间，这个空间的最深位置大概是20厘米深啊。第3排座椅放倒之后，并不是完全水平的，大概有一个8度左右的一个倾角吧。不过3排座椅放倒之后呢，它和后备箱几乎是平整过渡的，所以说你在后边放一些行李什么的，拿取还是比较方便的。然后有留言问我说它这个2排放倒了之后能不能放下折叠自行车还有每一个大家有各种的问题，我就来实际给大家测试一下它的这个距离怎么样。76厘米也是76厘米，横向呢大概是115厘米，大概是104厘米。对于空间舒适这个环节，还有2个选装的升级啊，分别是1万块选装的变色隐私玻璃，以及1万块选装的电动踏板。这个变色车窗呢，拥有隐私、防晒和通透3种模式。把全车改成隐私模式。先给大家对比一下3个档位透光的实际情况啊。隐私模式可以看到其实已经非常暗了，在这种情况下再来一个电动遮阳帘几乎就感受不到窗外的任何影响了。那在这里我相信大家一定很好奇啊，就是在这3种不同的车窗模式下，外边路人看车里的情况有差异吗？大家可以看一下里边和外边，它能否看到我的这个人啊。然后我们现在调成2档。实际测试，实际上任何一种透光模式外边都看不到里边，所以说这3种变色模式的核心还是不让车内的乘客去受车外的影像干扰吧。其中电动踏板依然是有老人和孩子的家庭优先考虑，成年人的话，有一个电动踏板凸出来，我下车的时候还是觉得怪怪的，上下车的时候腿经常会磕到这个踏板上。这次电动踏板还有一个小小的细节升级，就是它可以现在完美的收纳在车身内部了，做到视觉隐藏。老款电动踏板呢，它会有一些突出，就是明显去加厚车身的厚度。那么今天视频的最后，我想说一下这一次体验理想 L9 Levis 最深的3个感受。第一个感受呢，就是理想在试图重新定义高端车型的概念。传统概念里，高端就等于奢华，对不对？就是用复杂的线条或者昂贵的用料去体现这种高端感。但理想现在想做的呢，是用智能去替代此前的奢华，在保持简单优雅的设计线条之外，让用户对于高端车型有一个全新的感知。第2个很深的感受呢，就是这一次的驾驶体验确实提升非常明显。我在测试的过程中试图用比较严苛的标准去测试理想 L9 Levis， 但确实已经大大的超越了此前理想的所有老车型。如果大家去试驾的话，我建议大家着重体验线控方向盘、后轮转向和800伏主动悬架。第3个感受就是理想在努力的实现车内的平权。从第1天开始，理想的核心定位就是家庭用户，而在新款的 L9 上，这种理念被延伸到了家庭中的每一个人。随着 L9 的超级更新， L8、L7 以及 L6 也将陆续到来。我其实希望理想能够把这种设计理念和智能技术陆续普及到后续的车型当中，让更多用户能够像我一样真切地感受到新技术给日常生活所带来的改变。
好了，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希望这期视频能给准备购买理想 L9的用户提供一些有价值的参考。我是周文泽，我们下个视频再见。